会比较辛苦一点，也就是说它的内容的密度比较高哈。好，那大家就提高警觉了哈。所以当时我们在上一节课提到，啊，整个二之二因为包山包海哈，他提到很多的思维以及很多的行动，因此我把它列出来。这个表格上面叫革命的参考的行动，啊，但是它有很多的主义，它牵涉到的是在这个变动的过程当中，十八、十九世纪有很多的新思想伴随产生，啊，或者它本来就有，它被加强了。但各位看哈，比较浅色的部分我们上一节课提过了，那我们今天要接着把这些主义以及一场革命叫工业革命做交代哈。好，先看七十页的地方，好，把第二行画下来哈。我们在讲政治思潮，那在这个革命经常发生的过程当中，第一种本来就有而现在成为主流的思潮的是洛克代表的自由主义，好，在七十页。哦，根本这一段有雷哈，你自己把它加上去。他说国家的成立来自于人民，讲的人民跟我们讲的人民不一样，他讲的人民是有受过教育然后有财产的。可是各位知道我们现在的人民可以投票的没有这些门槛嘛，啊，就算你没什么教育然后你没有横产你还是可以投票哈。好，那这些是刚刚我是听到猫叫吗？是真的猫还是声音的猫？哦，好，一定不是啊，人类发出这种声音那人类大概要灭亡了哈。好，如果是手机发出来的声音就把它收起来哈，突然听就觉得毛骨悚然哈。好，来，因此他的人民是有门槛的啊，因此我们看到是他未必认同民主政治。你不觉得如果不加注这两个有矛盾吗？来，自己写上去，他不认同普选一人一票的那一种民主政治，就你要受教育，你要有一定财产缴一定税你才有投票权嘛，哦，好，所以他们主张的是一种在当时相对中庸的政治思想叫君主立宪。那君主立宪好，君主是旧的，各位知道世袭一代传一代，可是在法国大革命之后很多的君王是受宪法的约束，你知道传统君主专制君王要做什么几乎没有什么限制，顶多是习惯在限制他，但现在有一套宪法放在那个地方，好像路易十六如果没被砍头，他本来应该是一个君主立宪的国王，也就是受限制的国王。那中产阶级喜欢这样子，因为这样子代表有理性的统治，可是又不是一个很激烈的变动。好，那因此我们看到在我们现在谈的回头看这些政治思潮当中，在这个变动的过程当中，自由主义是主流，然后它相对来讲比较中庸，既不激进也不保守。那我们现在介绍第二种哈，叫激进主义。第二段的第一行，请画下来。好，激进主义者拥护人民主权。那这个人民主权在这里是比较卢梭的意思哦。像刚刚上面自由主义是洛克嘛，现在是卢梭，所以他的人民主权的意思是几乎指的就是每个人哈。好，因此偏好于共和国。我们都知道共和国的意思就是没有国王。那美国已经建立这样子的国家嘛？那早先在欧洲，荷兰也建立这样子的国家嘛？十九世纪这样子的国家越来越多，好，因此它相对来讲在当时是比较激进的。我们今天当然这个主张就不激进了啊，就像很多国家都是 Republic of 这个开头哈，可是在当时这是一个相对来讲前进、激进，很多人一时还不能接受的哈。好，那主张这样的想法是潘恩，所以潘恩是激进主义的代表，好，提倡的是这一种没有国王的民主。那时至今日，我们当然不会觉得这个思想激进哈，譬如说四年台湾选一次总统嘛，这大概就是人民主权，然后就是民主思想哈，然后在投票要选总统的时候，然后进投票所之前说，哎，我们这个行动会不会太激进了？大概这很奇怪了哈。好，可是我们现在讲的是十八世纪末、十九世纪的时候。好，那主张天赋人权，然后人民的这些权利是与生俱来的哈。等一下我们还会再特别讲谈的。来，这边的激进是十九世纪的时候激进，所以我们历史的名词要放在脉络里面去理解哈。那你不能说放在什么时候它都是激进，不是，它是对照谁，然后它激进。那再来第三种思想，请看到在课本的第七十一页的地方，
好，你先把新开头这一段第一行后面的伯克标记一下。啊，伯克是保守主义的代表。那刚刚我们讲的潘恩，他实际上有参加过美国独立革命 Common Sense 那本书嘛，所以他主张共和，他主张民主思想，这些我们大概都可以做一个联想。那这边的伯克我们没有提过他，伯克是英国的政治学者，他亲眼看到法国大革命的发生，而他感到痛心，他在隔年写了一本书，把它画下来，法国大革命的反思。会讲反思通常是不太同意啦，所以他课本这一句不见得伯克是这么认为的，我先念一下，唯有君主贵族教会体制才能确保政府的合法性与稳定性。没错，伯克对于旧的事物，他认为不应该任意的大幅度的去变更它。可是课本这一句话会给你一种感觉，他好像铁板一块，什么都不能改变，这不是伯克的想法。他觉得任何的制度、法律，然后国家，这些很像是一个有机体，它有一个发展跟演变的过程，那你不能用一个突然的方式去中断这个发展，所以他赞成就是逐渐的演变，所以你看这句话会误解说他觉得这些东西都是要保留，一点都不能变动，不是，他只是不希望像法国大革命那种激烈的改变。那各位一定也同意一点，法国大革命虽然推翻了旧体制，建立了一些新的制度等等，那推翻旧体制的意思是把旧的所有东西都推翻掉嘛？那除非你要承认旧的所有东西都是不好的，否则你是不是把不好的跟好的，但是都同属于旧的东西全部都抛弃掉了？伯克反对这样子。那我们在讲保守主义，当然也是放在他的时代脉络说他是保守，这个词在我们今天不受欢迎，可是我也必须要指出一点，我们多数人都是保守主义者。不信我举一个例子，我们现在就把绿制服改掉，绿制服很丑，这颜色全台湾几乎没有人用这种颜色当制服，那我们就取消绿制服。那如果按照伯克讲法，他会说，这个东西在北女已经发展了几十年，但伯克来不及说这句话了，就在北女发展几十年了，那你今天要把绿制服取消掉，你要考虑到校友的感受、学生的感受，以及绿制服在几十年来逐渐累积而有的那种精神的象征。这样各位有听懂伯克的意思吗？所以我们多数人其实没有那么反对伯克，但是在一个激烈变动的时代，它就变成是一个旧时代的象征，有时候显得不合时宜。因此他反对的是革命对社会秩序带来的破坏。当你的情感已经装在你脑袋几乎占所有部分的时候，那这时候你可能不分青红皂白，把一些有价值的东西给推翻掉了。好，再来这本书推荐给各位，我们在讲政治上的左派跟右派，就也是从法国大革命开始的。那这本书在2年前，它书名叫《大辩论》，然后左派跟右派的起源。那这本书的封面刚好就是我们刚刚带到的两个人，左边是潘恩，右边是伯克，就这本书中文版的封面。所以潘恩代表就是左派，激进派，然后伯克代表就是保守派。所以我觉得我们课本在写这一段的时候，有一点是把这本书的观念整个拿过来讲。因此我们看到的是，我稍微念一下它里面的内容。潘恩试图脱离社会环境去理解的，各位知道启蒙思想他们所提出来的东西都是非历史的。什么叫非历史的？像我与生俱来的一些权利，这是没有时间性的嘛？你不管是什么时候出生的人，你不管在什么环境出生，这就是你的天赋人权。所以这是一个永恒的东西，它是一个自然法则，它是一个它本来就应该是这样子的状态。简单来讲，它跟历史无关。所以我们看到的是，这本《大辩论》这本书就是在讨论，潘恩是用这种启蒙式的主张来讲每个人与生俱来的权利，但伯克其实不是这么看事情，伯克是从时间的脉络来看事情，他认为很多东西是世代相传，那一个东西可以世代相传，特别是它传很久，代表这个东西有它的价值存在，否则它不会代代相传，因为它经得起时间的考验嘛。所以我们看到他会主张渐进式的改革，是因为这些传统也是很长的时间累积堆叠，而且在他累积堆叠的时候，
它其实已经有一些调整了。那这些调整就是这些价值制度还有这些习惯能够留下来的原因，简单讲它经得起时间的考验。好，所以我们看到的是这两种其实是从不太一样的角度出发。那我们在这边没有办法说谁对或者谁错，但是各位如果说以后是念政治学或者说政治相关科系的时候，其实在高中的阶段这本书是一个比较好入门，也就是让你知道这些政治上比较激进跟比较保守的主张它的由来，以及他们是以什么作为立论的依据，把这个提供各位参考。那再来我们要讲一个比较难的思想，请把71页民族主义这个标题给它5颗星。很奇怪，民族主义这种词就是讲个10遍，然后过了一个礼拜再问，什么是民族主义，大家都答不出来。所以我们5颗星向它致敬，代表它很难。那第一个在投影片，它是一个很晚才有的东西。什么时候人类历史才有民族主义呢？来，又是法国大革命。所以法国大革命之前人类没有民族主义这种东西。对，当然人有爱国心，人有民族思想，可是当我们是用民族主义这4个字的时候，一定是法国大革命之后。那为什么呢？因为民族主义是一个有门槛的东西，你要达到这些门槛才叫民族主义，而这些门槛大部分是在19、20世纪出现的。好，我们先看，这是剑桥世界近代史，就是一本学术著作，他提到一件事情，我们都知道法国大革命跟拿破仑时代，很多旧的东西被推翻掉了，新的东西出现了。我们刚刚也描述这个过程了。那拿破仑没有预见到扫除旧制度会使潜伏的民族主义的种子突然萌发。他这边讲到一个关键，也就是法国大革命跟拿破仑的时代，他把旧的东西扫除掉，出现了民族主义。那扫除掉的旧的是什么东西呢？我们知道在欧洲绝大多数国家法国大革命之前都是认同一个家族统治一个地方，所以我认同谁是这个国家的代表呢？路易16是法国的代表。路易16是一个有血有肉的真人，他是波旁家族在这个时候的继承人。那这种是当时的国家认同，简单来讲他就是一个君王嘛，而且他的家族是世袭的。那你今天把路易16的头给砍了，会出现一个很明显的问题。好，那我再来怎么认同这个国家？有血有肉的人现在变成尸体了嘛。好，所以新的国家认同的出现刚好就在法国大革命的时候，法国国歌《马赛曲》，然后法国的国旗，也就是各位很熟悉的红、白、蓝3色的旗子。那所以这些东西哈，我们叫做抽象的国家认同。各位看这个地方，民族主义就是抽象的国家认同。那讲这件事情对各位来讲比较怪异的时候，各位已经太熟悉这种国家认同。就像各位参加朝会的时候，你敬礼的是不是国旗？然后你唱的是国歌，那我们已经太习惯这个过程，以至于我们其实忘记了在历史上它是最近200年才出现的事情。之前的认同都是认同的是真的某个人代表国家，可是我们现在如果反过来用200年前在之前那种观念来讲现在，你就会觉得奇怪。好，我们认同中华民国是因为认同蔡英文家族，这太奇怪了。好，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没有这种世袭的家族统治一个国家的这种认同，就算全世界现在还保留像日本的天皇制度、英国的国王的制度，它其实也比较是象征性。好，各位理解这一点就知道，民族主义是在法国大革命出现共和体制之后，它会连带产生的一个问题。好，那我们现在就看19世纪之后的民族主义，我们先看它的过程。好，71页请你先看到注释，我那边注释哦，那注释我是笑场。以一群拥有相同语言文化跟历史的人民构成单一主权国家，来，注释打一个叉，全世界没有这种东西。你说日本是单一的民族跟文化吗？对，各位知道北海道有那个爱奴人吗？冲绳其实它的人种跟文化是也跟日本不同的，全世界你去看，全世界的人都是混血的啦，文化是混血，血缘是混血的，各式各样的混血。
好，所以你要找到说，因为我们是各方面都相同，所以我们组成同一个国家，你会发现这个门槛高到没有国家是可以达成啊。好，那如果注释你打一个叉，怎么样的一群人可以成为一个国家呢？他们只要想成为国家，再怎么样他都可以成为一个国家。就像十三殖民地，我们上一节课讲过的，他们为什么会成为一个国家？老子不爽你英王抽税，所以他们成为一个国家了。如果你有听懂我讲的意思，就是他们有共同的对抗的对象，尽管他们彼此十三殖民地有诸多的不同，他们最后是不是成为一个国家了？好，那你了解这一点，其实国家，我们现在这种国家的成立，它其实没有说一定要好像有很高的同质性等等哈。好，那我们等一下会论证这个同质性其实是后来才去促进，而不是先天所拥有的。好，来投影片，在71页的底下，我有一种预感，等一下旁边会发出声音哈，然后我的录影会被毁掉。好，先暂时假设它不会被毁掉。来，我们看到这个表格哈，就是在课本71页底下民族主义这几段。好，十九世纪之后有非常多的国家，就像我刚刚讲的，他们觉得他们是同样的一群人，他们有共同对抗的对象，所以他们成立了国家。因此各位看，比利时跟希腊是在7月革命1830年代的时候建国成功，1848年的2月革命，很多的国家想摆脱控制他们的那个更大的那个国家，好，但这些国家后来都失败了。那意大利跟德意志的建国，国中一定会提到这件事情，他们大概是在1870年代的时候建国成功。好，所以19世纪的确在民族主义的浪潮，有非常多的国家建立了，新的国家出现了。独立建国是一个连续的概念嘛，先独立，然后就建立国家了。好，那这个是我们先盘点一下哪些国家它建立了。那接着我们看哈，这一张是大概在那些国家都成立之后的欧洲地图，这样各位参考一下哈，1870年代的欧洲地图，像我手笔的欧洲最西边的国家，这些国家很稳定哈，大概在文艺复兴宗教改革那个时代，他们长的样子就差不多了。就英国、法国、西班牙，然后现在我们讲的19世纪建国的国家比较多，在我手笔，也就是在中欧的这个地方。各位知道最典型的两个就是德意志帝国日耳曼统一嘛，然后还有意大利的王国。那各位看哈，现在我们讲的是1870年代，时间你再往后转个40-50年，你就会发现欧洲风云变色哈。在我们现在看的1870年代的地图，这里是俄罗斯帝国，这里叫奥匈帝国，这里叫做奥斯曼土耳其帝国。一次大战，这三个帝国都战败了，所以在这些帝国底下的弱小民族，很多都独立建国。独立建国多少个国家？大概10个，包含最近我们很熟悉的立陶宛。好，因此在这个地方号称叫民族的监狱哈，而在一次大战之后，这所监狱就是门被打开了。很多的民族逃出来，然后独立建国了哈。好，所以我们讲民族主义是一个最近人类历史200年一个很重要的力量以及现象。好，那请翻到下一页。上面有这张图哈，或许你以前也看过，这是一幅油画，它是在1871年1月，当普鲁士最终完成了德意志帝国的统一。各位知道这场战争叫普法战争。或者我们的课本也叫它叫德法战争都可以了哈。好，那德皇即位，那德皇是哪一位哈？德皇应该是这一位威廉一世，他本来是普鲁士国王嘛，现在变成德意志帝国的皇帝哈。可是其实这张油画你要觉得奇怪哈，我想请问你，他在哪里即位？把它念出来。他即位的地点在哪里？凡尔赛宫。凡尔赛宫在哪一个国家？你干嘛跑到别人的客厅去即位？这样很奇怪。就你今天跑到别人家客厅称王，说我是王这样子啊，我很厉害这样子。好，来，民族主义有一个特色，民族主义通常会强调自己的好、自己的伟大、自己的优越。不信你去看各国的国歌，它的内容是什么？都在写这些东西嘛。那你一直在讲自己好、自己很好、
自己非常好，以至于到伟大的时候，那你是不是要贬低别人？说自己好跟说别人不好，这是一体两面嘛。啊，所以民族主义其实你要看它在什么时候啊，它可以是团结一群人的力量，它也可以是践踏其他民族的力量。啊，所以民族主义的危险性有时候是在于你太过于强调它的时候，啊，它会反扑，然后造成一些负面的影响啊。所以德法之间的仇恨就在这一刻建立了，因为你是在他家的客厅，然后宣布德意志帝国成立嘛。之后的四五十年，德法之间好几次的大战，那最明显的就是亚尔萨斯跟洛林在这两国之间转手了好几次哈，一直到二次大战结束才结束这个纠纷哈。好，那我们现在回头看民族主义的理想，翻回前面一页。我现在要讲哈，为什么民族主义只有这两百年才有？来 ，Hobsbawm 这个历史学者告诉我们，民族深受科技跟经济发展的影响，这就是一个历史的原因嘛。所以我们现在问的是，怎么样的科技跟民族的发展，经济的发展会影响到民族？现在请你把这几个点抄在课本七十一页民族主义的旁边。民族主义大概有这五个条件。好，那各位一面抄我一面讲哈，这一节的很多东西就是你不认真听啊，事后你会不容易懂。好，来第一个标准语文，像我现在讲的话就是各位听得懂的嘛，我们把这种语文叫国语嘛。那如果假设啊，假设我是赛德克族的，以后历史课就用赛德克语来讲，然后各位交作业都得交赛德克文的作业。那就是各位知道哈，就是说我们在这里讲的是一个语文作为一种共同的媒介，那所以标准语文就标志一个国家它是一个共同体，因为他们都使用这种语文嘛。好，当然我们现在在多元的情况之下，可以透过很多的方式去达成共同语文，听不懂可以请口译之类的嘛，就像最近立法院发生的事情。那第二个我们看到普遍选举哈，第二点的普遍选举跟第三点的普遍征兵，我们在上一节课是不是提到这两个都是法国大革命的发明？这件事情普遍选举代表大家对这个国家都可以决定他的命运权利嘛。好，那普遍征兵就是成年男子都有上战场的义务，好，我跟这个国家的命运相与共，然后跟这个国家共存亡，二三点都是这个意思嘛。每个人是可以决定这个国家的命运，每个人为这个国家上战场，那这个东西都是民族主义的条件。为什么你跟这个国家的命运绑在一起，是以前历史上没有出现过的事情。法国大革命这两件事情出现了。好，第四点，义务教育。那义务教育其实你也可以代换成国民教育了哈，就是现在各位受的这种教育。所以国民教育是什么呢？也就是大家拥有差不多的知识背景，因为国家免费给你读了这些年，然后大家读的东西差不多，这就是一个国民应有的教育嘛，哈，好，共同的平台。第五个，大众传播。以前其实你如果住在乡下，以前没有大众传播的时候，你一辈子的世界就只有那个乡下而已。好，可是我们看到大众传播，它让我们很短的时间知道很多事情。各位知道前两天那个中国的军机不是飞来一天创最高纪录五十几架次吗？好，我们大概用那个一些社群软体看新闻，反正你很容易就知道哦，今天发生这个事情或者昨天发生这个事情。那我们现在假设哈，没有大众传播媒体，你在三个月之后知道说，哎，三个月前中共曾经一天派了五十架军机来，啊，三个月前，这已经没有直接感受了哈。所以大众传播造成什么事情？一种国民之间的共识性，我们共同在这个时候感受，这时候发生了这件事情。最明显的像地震，地震的时候是大家赶快发一个地震了，好晃啊，好可怕，好，我在十楼，就差一点撑不下去啊之类的。好，那因此我们看到这些东西其实就是某种国民的一体感啊。来，这五个我们现在做个整理哈，
人民的同质跟平等，这是一个在近代才有可能被激发出来促进的事情。因此民族主义是在法国大革命之后19、20世纪才出现的。啊，我想我花了一点时间谈，就代表这个观念是重要的哈。没有问题，请你翻到72页。好，刚刚我们讲了四种主义哈，在70到71页。我们现在接着看在课本72页的地方，啊，工业革命下的新的经济思维哈，怎么样的新的经济思维呢？投影片来，又是自由主义，跟前两页又来一遍哈。那政治上的自由主义，我们刚刚讲是洛克。经济上的自由主义，第一行情话就是亚当斯密，他们是同一挂的哈，也就是说他们都代表中产阶级的想法，因为他们是社会的优势阶层，他们有恒产嘛，他们发展上是有一些先天的基础，所以他们当然会要求自由，政治上的自由，以及现在我们讲经济上的自由。好，那我们课本这一段，你先把第四行画下来。课本这边有一点要拿旧的跟现在新的自由主义做对比哈。我们先讲旧的，为了怕你不知道投影片这张是旧的，我就放了一个很大的旧。好，第四行重商主义情况，这是旧的。它多旧呢？地理大发现以来就有重商主义了。我们讲它很重视贵金属的累积，这是强国的象征嘛。它很重视殖民地的作用，因为殖民地的资源可以繁荣殖民母国。好，那在重商主义从地理大发现之后的300年，有一个搭配的思想，啊，应该说搭配的贸易形态，你把它写在旁边，大西洋三角贸易。那大西洋三角贸易就是我这张投影片上面所提到的哈，欧洲把一些精致的手工艺品，啊，卖到非洲去，从非洲交换了黑人为奴。当然这是 人类的买卖，现在是不合法的。好，黑奴到了美洲去的时候，从事热带栽培业，糖啊、咖啡啊这些东西的生产，再把这些热带栽培业的成品送回到温带的欧洲。各位知道温带的意思就是它不会有热带栽培业，所以这个三角形的交换关系大概跟整个重商主义的时期是绑在一起的。那我刚才提到几个特色，第一个它是国家主导的，第二个它当中牵涉到把黑人贩运为奴这样子的事情，这些事情后来自由主义都反对。好，因此我们看到这一套是旧的。好，现在我们有一个表格，这个表格你把它掌握住，左边是一个地理大发现之后300年有的思想重商主义，它的单位是国家。好，所以国家今天去经营美洲的殖民地，国家在非洲然后做买卖黑奴这样子的事情等等。好，它的时间从地理大发现之后一直到1776年，这是一个概念的年代。好，它是一个海外殖民所激励出来的经济思想。那我们现在看到课本72页，就是这一套思想到了18世纪的时候它慢慢不合时宜了。那我先讲，一套思想它一开始它会变主流，一定是它有时代的合理性。好，特别它又延续了300年。可是到18世纪，它变得不合理哈。那我们看代之而起的是现在我们讲的亚当斯密的这一套自由主义。那因为亚当斯密集中他的火力在经济上，我们叫经济自由主义。好，他认为国家是一个压迫性的。我们知道自由主义都把人民跟政府放在对立嘛，政府会限制你。政府会做猪头的事情，所以他们本来对政府对国家没有好感，所以现在新一代的经济单位是以个人 为单位的，啊，个人只要你放他自由的时候，自由放任他就能够在经济上往最好的方向去发展。刚我们讲过这个个人背后预设的他是有钱的个人，有财产的个人，啊，中产阶级。那我们会从1776年算起，有两个原因，啊，第一个再提醒各位，《国富论》亚当斯密自由放任的这本书在1776年出版。好，第二件事情，各位告诉我，1776年还发生了什么事？我们上一节课才提到，哪一个国家独立，在那一年是一个标志？来，美国独立。那美国独立是什么意思？美国独立就是一个本来英国的殖民地，现在是不是他不想当殖民地了？
他要自己当家做主了，来，他是反重商主义的。重商主义的意思就是殖民地是为殖民母国存在嘛，他现在殖民地跑了，不就代表重商主义没有办法再流行下去了吗？所以我们看到哈，这个时代的转变，不管你从美国独立革命的这件事，或者从亚当斯密，从中产阶级的角度要去推动一个以个人为主的新经济思想，我这边画一条比较粗的线，就代表旧的这个时代已经慢慢要过去了，新的时代要出现了。好，所以1776年之后，是亚当斯密这一套逐渐的变重要，然后变成主流的思想。那当然，亚当斯密的这一套，它是在启蒙时代出现的，它也为再来即将到来的工业化时代提供一种理论的依据。所以我们课本在这个地方，工业革命先讲经济自由主义，是因为它是一个同时代然后相匹配的一种思想。那投影片我们再把这个标题各位先掌握住，我们等于是谈工业革命的背景，先讲它在经济上的一些支撑的思想。好，那课本在74到75页有这一段，那各位自己把它架构一下。课本讲资产阶级的就是中产阶级，这两个词的意思其实有一点不一样，但我没有时间细讲，你姑且把它当成是一样的，所以课本的资产阶级你代换成中产阶级大致上不会有问题。好，那我刚讲他们有钱嘛，他们有恒产，他就把他的钱把他的资金投资在工业生产，所以当他去进行这些个人的经济行为的时候，国家去干涉他就变成是不理性嘛。那譬如说国家设置了高关税，你这一页往底下看，你就会看到很多东西哈。然后把黑人贩卖为奴，这也是不理性，高关税是不理性，国家不合理的法令，这是不理性。好，因此你只要让这些中产阶级摆脱国家所设置的限制，他就会往很好的方向去前进哈。那我们把这些东西叫做资本主义，又因为我们现在讲的是一个工业化的时代，也可以叫工业资本主义哈。好，那因此我们现在把两个词可以说它约略等于哈，这个符号是约略等于的意思。好，经济上的自由主义，亚当斯密这一套，可以说就是我们现代资本主义的主要的形式哈。好，那代表人有三个哈，亚当斯密我们谈过，自由放任。李嘉图，你是在左边这一页的底下看到这个名字。好，右边这一页是不是有看到边沁？他们大概都是从我刚刚这个表格当中的角度出发，以中产阶级为出发点，好，以个人为单位，然后适应工业化这个时代的经济发展的需要而新兴的一套思维。那在这几个人当中，我们稍微看一下哈，在课本的第74页，请翻开。好，在74页的那个李嘉图的地方哈，我念几个地方哈，倒数第三行。好，他认为他强调自由竞争，反对国家贸易保护政策，这个很明显跟亚当斯密主张是类似的。再请看到75页，75页的边沁比较不同哈，边沁有看出亚当斯密的学说当中的缺陷。本来亚当斯密不是提到吗？每个人会往他最好的方向去发展。而最后每个人往他最好方向去发展，结果的总和也会是国家最好的结果。边沁对此存疑哈，他认为有一些不是，大部分是没有错。所以边沁怎么修正亚当斯密的理论呢？会把这地方画下来，第三行的后面，社会只能追求最大多数人的最大利益。那边沁强调最大多数人的最大利益的背后，就是其实有一些人他不一定能够跟主流的方向是一致嘛，所以我最后只能取一个最大多数的。好，所以这个其实就是边沁意识到亚当斯密这一套理论哈，其实并不是每个人都行为都是理性，或者每一个人都会往同一个方向最后带来国家整体的利益哈。好，你把倒数第四行的功利主义标记一下。但我们撇开这些个别思想家的不同，他们都是投影片所界定的这个资本主义或者经济的自由主义哈。窗户这边帮我关起来。
那我们刚刚讲经济自由主义算是讲工业革命的一个前面的背景哈、哦。那我们现在直接来讲工业革命，请各位翻到课本的73页的地方，啊，72跟73页的地方。工业革命一言以蔽之哈、哦，你在标题的后面写上五个字：蒸汽动力化。70页的标题旁边。如果只有写动力化，不是很精准啊。这个时代动力是蒸汽动力，啊，等一下我会讲它的威力哈。好，那我们现在先从课本的脉络来讲，激发工业革命在英国的两股力量哈。来，第一个是商业革命。英国大概在第一大发现之后哈，逐渐的往海外去开展殖民地，但英国自己内部很多问题了哈。那加快速度大概是在光荣革命之后，啊，所以课本这边所提到的合股公司、保险跟银行业、证券交易所，你可以把它理解成是资金更方便的流通，以及跟更远处可以进行信用交易的一个过程。因为我们知道第一大发现以后，生意是做全球嘛，那你要怎么跟远处你根本没有碰到面的人，然后有效的可以做生意，你要怎么信任他呢？啊，简单的问题是这样子。那因此我们看到会有很多的交易的工具、资金融通的工具的出现。那一个比较典型的例子是1694年成立了英格兰的银行，这也是国家银行嘛，跟我们的中央银行一样，啊，因此它也提供了在海外的资金的融通，以及国家去推动的这些经济哈，啊，这是一个在商业上的变化。那第二个，英国在近代以来农业也有一个很大的变化哈。好，那课本时间在18世纪初，你把圈地这两个字把它标记一下。当时英国国会哈，通过很多的圈地法案。什么叫圈地法案？中古在封建时代有很多的空地，好像森林的附近，然后一个池塘的附近，哎，这些地方的水资源啊、森林资源、木材是大家都可以自由去取用的。那本来这些地也没有很值钱哈，反正它就是农地之外的这一些额外的土地。可是我们看到的是在近代哈，因为英国人口大幅增加，粮价就跟着大幅上涨。我们知道粮食的价格上涨的时候，大家对土地的需求就会变迫切，所以以前这些看不上眼的这些所谓的地，国会议员就动他的脑筋啊，因此就通过一连串的法案去把这些公用的土地一块一块的圈起来。圈起来干嘛呢？投资，然后去种谷物，因为这样可以赚大钱。所以我们看到课本的描述哈，这些圈地是国会的议员在做的。那英国的国会议员有个特色哈，他们很多是贵族，可是英国的贵族常常经营工商业。那我们看法国不一样哈，法国的贵族几乎都是土地贵族，他们跟工商业比较疏离，缺乏投资的这种想法，以至于在法国大革命的时候，他们其实是跟不上时代的一群，等着被革命的一群嘛。英国不是，英国的国会议员这些贵族往往可以反映工商业的利益，像圈地的法令就是哈。好，因此在这边由私人管理大面积的栽种，生产更多的粮食。各位知道这就是一个推动力嘛？啊，你去改革你的农业的制，就是说整个生产的过程。你去提高土地利用的效率，你去降低休耕的时间等等，那这样你就可以生产更多的粮食。那在当时的英国是非常有利可图的哈。好，那我把课本的农业革命这边帮他加一句话哈，你可以写在那个右边这一页的上面哈。圈地释放大量的劳动力，我们以资本家、以中产阶级的立场来讲是好事嘛？那就是他对土地的利用高效率。可是不要忘记了哈。这个土地本来是有人来这边取水，本来是有人在 来这里捡木材，圈地之后他就不能进来了嘛，所以这些可怜人怎么办呢？本来他是借由这些公用的资源可以谋生，圈地之后这个谋生的资源消失了，所以他们很多就被迫，因为这时候生活过得更苦了，很多就被迫投入刚成立的工厂。所以我们看到工业革命最早的一批劳动力
很有可能是来自于这些圈地运动底下的牺牲者。那工业革命有两个条件，一个是资金要投入，就是资本家要把钱放进去，另外一个就是他要足够的人力进入到工厂从事生产嘛。那圈地运动对于提供大量劳动力为工业革命创造的人力的条件，这一点是有帮助的。当然这样子讲是很无情，但的确是有助力的。好，那我们刚刚讲的一个背景是商业革命，一个背景是农业革命。那我们看到，如果以工业革命的直接的过程来讲，在73页啊新的这个标题底下，那这段因为其实他讲的比较杂哈，我就帮各位整理一个表格。那这个表格你应该会有一个很深的印象哈，它的每一列都有蒸汽。所以各位看三大领域，第一个本来是在挖矿，你知道当你要地下的这些矿场要去挖，特别是煤矿去挖的时候，因为会有地下水的水层，你是要一直抽水。那抽水是促成蒸汽机这个东西发明的原因，所以很早其实就有蒸汽机哈，在18世纪初纽昆门的蒸汽机就已经被发明出来了。可是第一个它太笨重，第二个它的效率太低，所以它很难用。也就是说它可以抽水，可是你就看它就是要花很多钱去抽水哈，这个效率不高，然后CP 值不高。那所以我们看到这边为什么有第二个年代是1784年呢？这是瓦特改良纽昆门的蒸汽机，所以它就可以用一个更高的效率，同时它的那个蒸汽机也缩小了，因此它的抽水就更有效率。所以我们看到第一个蒸汽机是在挖矿的这个领域出现的。可是蒸汽机它作为一种动力，它不是只有可以抽水而已，后来就把蒸汽机安置在各式各样的地方。所以第二个领域是动力机械，那纺织是整个工业革命第一个重要的产业。我们知道纺织分成几个步骤，那我现在简单讲一下。第一个叫轧棉，你要先种棉花嘛。那棉花种出来，因为它是植物，它里面是有籽，有种子，你必须先把那个籽剃掉，这个叫轧棉。那个人工其实很费时，那一坨一坨的棉花，再来你要纺纱。纺纱就是把一坨一坨的棉花变成一条一条的纱线。好，等到有了纱线之后，你必须要织布，也就是把这些线，横的、直的这样子编织成一个面，也就是一块布。所以轧棉、纺纱、织布，这是三个阶段。那整个工业革命的纺织业就是在这三个部分，当有一个部分它有了进步，然后它的机器改良，它的速度提高之后，譬如说你织布的速度提高，它就会回头过来要纺纱的速度也提高，因为这三个东西是有连带关系，它有连锁效应的。好，那一开始这些都是人力，那等到后来把蒸汽的动力装上纺纱机，装上织布机之后，它就完成了动力机械化。那这个时间大概是我这边所列出来的1780年代。好，在第三个领域，后来甚至有人把蒸汽机就放在陆上的交通工具跟水上的交通工具，所以火车跟轮船就出现了。这个时间稍微晚一点，课本你把这两个时间画下来，蒸汽船大概是在1807年，然后蒸汽火车1814年。所以各位看，这个影响是多方面的，人类的食衣住行的各个领域，再来都受到工业革命、工业化，也就是整个生产运输蒸汽动力化的影响，因此有了巨大的改变。那我们现在只是因为没有时间去描述这个巨大的改变了，但在这边我介绍一本书给各位，我介绍的书现在都非常新，这本书是一个礼拜前出版的，叫《解锁世界》。那解锁世界，你看一下它的英文的书名，它其实是在讲在蒸汽时代当中，也就是说它怎么在一个全球化的历史过程当中，然后整个蒸汽动力它所扮演的角色，那这本书我是没有看，但这本书其实它，我看一下它的目录，它包山包海应该是提到非常非常多的东西，那刚好跟我们现在讲的工业革命这个主题是搭配的。然后再来我们看到的是，当有一些国家率先工业化，那当然你在课本的74页的上面这张地图，你可以看到工业化的浪潮是从
西欧，然后逐步的往欧洲的就是中欧、东欧，像海浪一波一波的推进哈，这大概是我们理解工业革命的进程。那投影片，我们现在如果以一个国家没有工业化到它工业化，哎，它就变成工业化强国了。一个国家凡是工业化之后，它的力量就大到那些没有工业化的国家跟它是一个巨大的差距啊。所以我们现在来谈另外一个问题哈，原本在地理大发现以后就有一种帝国主义，你去建立海外的殖民地，拥有海外的殖民地，这个叫旧帝国主义啊。哥伦布之后，那这个是在工业化之前的时代哈，这个时代只有一个地方沦为殖民地，就是美洲啊。美洲沦为殖民地其实有一点意外哈，各位知道这是因为天花这个病毒被带到美洲去，消灭了超过90%的美洲原住民，以至于美洲是第一个被欧洲人征服的区域。这个其实有一点不是他们单纯武力征服所达到的哈。那在我刚讲这个旧帝国主义的时代，它所流行的思想就是重商主义，这我们提过好几次了哈。可是我们看在工业化之后，新兴的帝国主义叫新帝国主义啊，大概在19世纪后期，那这些欧洲国家哈，当然后来还包含日本，携带着工业化的实力，因此就是我们讲的船坚炮利，因此打开了亚洲跟非洲的门户。亚洲跟非洲在这个时代其实都大致上保持独立性跟自主性哈，但是在工业化以后的时代，其实完全没有办法抵挡这一些船坚炮利，以至于纷纷丧失自己国家的独立，成为欧洲国家的殖民地哈。那因此新帝国主义的时期跟工业化是有关系的，这张地图提供各位参考哈。那这张地图当中，凡是欧洲一个国家的颜色相同颜色就是它在海外的殖民地，所以非洲整个被瓜分了哈。那亚洲特别是我手笔的这块地方整个也被瓜分了哈。那你如果像法国是紫色的部分，这是法国在非洲的殖民地，法国的殖民地，法国的殖民地。所以你光从这一些地图上的颜色来看，你也知道整个工业化之后它所造成的很巨大的影响跟国际整个局势的转变哈。好，那我们要谈这一节课的最后一个主题，请看到75页的中间，社会主义跟工人运动，请把第二行画下来。好，工业革命当然带来很多生活的改变，但是课本这边也提到它带来许多的社会问题，包含贫富差异日益严重，劳工阶级遭到剥削。贫富差距不是一个新的东西哈，但工业革命之后，贫富差距来到一个史无前例的大。那因此，在一个工业化赋予资本家更多的力量、更大的武器，这种阶级的矛盾就变得更明显，以至于我们现在看到的社会主义，也就是这一节课的最后一种19世纪新兴的主流思想，它的目标就是要解决工业革命所造成的弊端哈。好，来投影片。工厂获利都归老板所有，劳工只领微薄的工资，那因此贫富差距越来越大，有钱的资本家跟这一些无产的工人之间的关系也在恶化当中。好，因此社会主义是希望能够缓解解决这个结构性的问题。那我们因此我们现在对比两种思想哈，左边这一种资本主义，它其实很早以前就有了，那他强调经济自由，这我们刚刚讲过嘛，中产阶级喜欢，因为你不要束缚他，他可以发展得很好，然后他强调是竞争，那这套东西在西方已经由来已久，后来透过亚当斯密，我们刚刚讲李嘉图赋予他正当性，成为18、19世纪的主流思想。好，那这边我画了一个很粗的线哈，左右这两种思想在各方面都针锋相对，所以我们现在谈的社会主义是一个19世纪才出现的，有工业革命才有社会主义，这边仔细听哈，有工业革命才有社会主义，倘若人类历史没有发生工业革命，不会有社会主义的思想，好，因此它是在19世纪出现。那如果说资本主义强调自由，社会主义强调的是平等，也就是大家的立足点是一样的，然后大家的财富落差也不要太大，大家所有的权利义务不要相差太多，好，它代表是无产阶级的想法，主要就是工人嘛，当然农人也可以包含在里面。
那他强调不是你去竞争哈，他强调是分配，也就是最后这些资源、粮食、衣服啊，大家都可以吃得饱、穿得暖，这是他的目标。好，那我们看哈，这是雨果悲惨世界第一版的封面。其实这封面就让人深深的同情嘛哈。好，那你再看到课本75页图2-28，当时因为工业革命刚开始，各位知道蒸汽动力化的意思就是它是吃煤炭的嘛，那因此到矿坑去挖煤，各位知道大人的身躯比较大，矿坑都是那个小小的，所以都叫小朋友去挖煤。我讲一件事，各位可能会觉得很痛苦哈。当时英国的工人阶级，像有做过统计，利物浦工人阶级的平均年龄，就平均寿命、平均年龄15岁，很多是在儿童时代都夭折。儿童时代夭折有两个情况，一个是他营养不良就死掉，一个是他就是像图2-28，那他一天在那个矿坑里面挖矿几个小时，14个小时、16个小时。他几岁呢？9岁、10岁。好，所以各位要知道哈，工业化之后，很多的问题不是本来没有，但这种压迫已经到达一种临界点哈。很多人甚至是长不大就离开这个世界了。好，各位再看一张哈，这是资本主义金字塔，那这个是社会主义者所画的哈，最上面是统治者，我们统治你；这个是神职人员，我们愚弄你；这个是军人，我们把枪口对准你。这就资本家，各位看夜夜笙歌，然后过得很好的日子哈。那各位看底下在，这边资本家这边有一行字哈 ，We eat for you， 我们替你吃。然后扛着整个金字塔的就是无产阶级嘛。那各位看，有的人已经倒下来了，有的人举着旗子，准备要推翻这个金字塔的体制哈。啊，因此请翻到课本76页的地方。好，76页有两个标题哈，我直接做一个标题比较好讲，我们应该2分钟可以结束哈。来，第一个乌托邦社会主义，这是第一种最早出现的社会主义。它会出现是因为有些有钱人或者贵族他同情工人阶级。那我刚才描述搞不好就有同学已经同情这些人了。那同情心是一个人自然的一种释放出来的情感嘛。所以就一些人他基于个人的同情，因此他建立了什么呢？一些合作社或者公社在左边底下，这就是一个社区哈，他就集结了工人在这个地方一起工作，利润一起共享。那为什么它叫乌托邦社会主义呢？你们告诉我，乌托邦的意思是什么？我们前面谈过乌托邦啊，这不是摩尔的著作吗？是不是一个理想但是不存在的地方？来，放在这里本来是骂人的话，是马克思骂这一群人。那你们去弄了一个又一个社区，这是有用？你能扩大吗？你能变成一个国家的制度吗？所以马克思骂他们说，你们是乌托邦，你们这些东西其实是无法扩大规模，无法真正落实在所有人身上，只有少数人可以因此受惠。好，所以这是这一派，他们其实真的没有办法扩大哈。好，到了19世纪中的时候，因此马克思恩格斯提出来的共产主义，他们去分析历史，因此认为这些无产阶级工人的处境是没有办法改善的，最后只有一条途径可以改变他们的处境，就是用革命，所以用暴力革命推翻资本主义的社会。那各位看到哈，马克思在《资本论》当中讲了哈，人性本恶，如果有300%的利润，资本敢于践踏人间一切的法律。好，那他们共产主义宣言，请你把倒数第三行76页画下来。好，在1848年，人类的历史就是阶级斗争的历史，所以最后你只有用革命，然后来创造历史，全世界的无产阶级人民团结起来吧。那各位知道阶级这种东西哈，工人不会只有这个国家有，所有的地方、国家、地区都有阶级。因此，在右边这一页新开头的一二行画下来。1864年，为什么马克思要成立国际工人协会呢？因为工人无国界，阶级无国界，投影片。所以第一国际马克思恩格斯成立，就是要团结不同地方的工人，也就是无产阶级嘛。那后来这种组织很多，我们依序命名为第一国际、第二国际、第三国际。
第三国际是后来苏联成立的哈，各位知道孙中山在联俄融共的时候，那个推动国际共产革命的就是第三国际，所以因为社会主义的属性，它会是 international 的，所以才会有这一些国际工人协会、第一国际以及依序的这一些组织的出现哈。好，那他们所采取是跟乌托邦主义很不一样的方式。最后，请看到77页的英国的工人运动，请把第二行画下来。英国是当时少数工业化却没有发生革命的国度。那原因是英国有把那个压力化解掉哈。投影片，英国是以民主来促进社会平等。所以英国在19世纪通过了3次的国会改革法案哈。这一张是这一节课的最后一张投影片了。以前的课本有这一张哈，我觉得画得还不错。也就是说，英国跟欧洲很多的国家一样，一开始投票权是很少数人拥有，那就有人去抗争嘛。右边77页就讲很多抗争嘛。那所以后来英国就透过选举权的扩大，所以越来越多人拥有选举权。各位应该要理解这件事情哈。当一个没有什么钱的人，他也有投票权的时候，他选出来的国会议员会在国会里面通过什么法案呢？他会通过照顾下阶层老百姓的法案。所以英国到了19世纪后期，社会福利的法案就越来越多哈。好，因此我们看到这条线是我们讲的课本的3次19世纪的国会改革，它实际上部分达成了社会主义的理想，推动了一些社会福利的政策哈。好，我们课程讲完，自由下课。